各位网友，今天分享一下小米清净机4所遇到的问题。目前这一台使用过程中有遇到发生异音的状态啊。那我个人有确认过，将全机拆掉，发现内部的风扇马达是正常的。后来才知道是在这个位置的部分，可以看到它上面写着激光颗粒物传感器，激光颗粒物传感器。那我们将它拆开之后就可以看到有一个这个传感器。那我们将两颗螺丝，上下两颗螺丝拧下来之后，再将背后这个线材给拆掉，就可以将这个传感器拿出来了。那拿出来之前，我通电给大家听一下，可以听到它有很明显，已经比内部风扇还要大的噪音了。好，那我们就来将它拆除。当然，拆卸的时候请务必要断电，稍微跟大家提醒一下，它的压扣地方在这个线材的后面，所以我们必须要将这个地方，我大拇指的地方，可以看到吗？压住，才可以将这个给拔除。那其实我一定有先拆开的，不过还是跟大家稍微讲解一下。你们看到会是这样构造，而它的卡榫是由这个铁片扣在里面的，所以你必须要拿一个很小的，看一下，等一下，必须要拿一个很小的一字起子来做拆除。拆的时候，将它这个撬开，四边撬开之后，就可以打开了。那要记得它其中面是有弹簧的，要留意避免掉出来。可以看到，这就是损坏的内部构造，内部元件的构造。而身为自然组的，让大家看一下它的运作原理是如何。首先，它有一个风扇，它将风吸进之后，由这个通道，你看到吗？风由这里进来，穿过这里，随后再由这个洞口离开。而这有个激光发射器，将光束由这里发射至这里，空气经过之后便会经由这个后镜头里面 sensor 给传感到。我现在先将其插回，大家就可以明白它的运作了。记得，不管是插回或拔除的时候，都要通电，都要关电，好，可以听到吗？这就是风扇有异音的情况。那可以看到吗？目前激光由右边这一个圆柱状的黑色物体打向左边，而后面这个黑黑的，它有点类似我们的手机传感器的摄像机镜头，它可以照射到这过程的光被黑色的光束照射之后，来了解它的颗粒物、空气中的污染物有多少。目前看来是右下角这个风扇它损坏了，所以我要做的就是将这个风扇拆除。当然它有一个正下方有一个白色的插扣的地方，将其拆除之后，就可以将这个风扇做更换了。那我之后就会去买零件，将其做更换。当然，你也可以直接在网拍上面打，激光颗粒物传感器的搜寻，当然要打对型号来进行购买，直接整组换掉。目前我看到的价格大概是500块台币左右，就跟各位网友分享一下。毕竟如果过保之后整台要重买也很麻烦。那这个算是非常简单的维修。目前网络上有看到
整个风扇坏掉不会转的啊，或是显示故障码的，很多都是与这个有关。而目前本人算是问题非常好查找，因为它并不是风扇不会转，而是风扇有异音，所以这个部分非常简单能够发现问题，并且也蛮好排除的。以上跟大家做分享给有购买小米清净机的各位网友。以上。